台湾资深狗仔葛思琪昨天直播公开多张汪小菲和妙龄女的亲密照，还点名本地歌手林俊杰以及中国女星迪丽热巴有八卦，引起网友热烈讨论。葛思琪称曾跟拍过迪丽热巴，在日本差一点拍到对方和鹿晗在一起，至于林俊杰的八卦则没透露细节。对此，迪丽热巴方直言子虚乌有，林俊杰方则呼吁停止一切造谣，不要占用公共资源。